是个机会了，但是呢把握不住。对，就是完成这一下呢，他还是差点意思。是，哇，这球加速非常快，真快啊！对，方硕，漂亮，漂亮啊！我们想看红队和克罗地亚队啊，真是像您赛前预判的这样，就是不分伯仲啊。对，不分一个三分球。球啊，所以这套小阵容呢，小阵容就是还要等于咱们红队给克罗地亚队当球探了啊，当球探了。撤回来的三分球，哎，漂亮啊！你看，都是三分进，需要减少，就别下手了啊！你别下手了，一下手被裁判就抓着了。是，杀进来之后，二加一，二加一，往这里。这球是赵睿啊，强突，又是犯规之后又追加了一个技术犯规啊，就是给了赵睿一个技术犯规，赵睿去找裁判去说的话，打他头了。对啊，不是一个冲球，给个普通的犯规，给普通犯规，但是还判了赵睿说话了，这样严重的变形。赵睿再来，这球又是造成了克罗地亚这个辛纳克效率非常高啊，四投全中，三分球张手就有一个，哎，啊，赵睿今天这三分啊，第三个了，这边一个开头的配合，嗯。出再分，再见，哎，这就是刚才吴指导说的，这阿布杜他特别会找这个在最对的时间出现的最对的地方。对，十分球这场比赛的胜利啊，应该是基本收了，基本收了，问题不大，漂亮，左手换手，嗯，哎，这球没拿下来啊，这样呢对方也不攻了啊，这样呢全场比赛结束，中国红队呢是以81比60。